我这边大家早，今天是五月七三，古历三月十八，欢迎收看早起新闻，我是蔡佩莹。在伊朗发生着规模五点三的地震，造成七十六个人受伤。در حال واسیار هم بپرم بیرون از راپل خونه اومدم پایین شونه رو برده به داخلش这场地震是发生在伊朗西南部的小镇，深度只有十公里，是一千层的地震。画面当中看到这个平的外口被震出一条的大壁坑，电力设备也是被这破坏。民众是离家路唔敢回去出林。伊朗是离主要的断层带，差不多每天拢发生地震。2003年的6.6的强烈地震，带走26,000条宝贵的性命。在中国大陆贵州安顺市落冰角，路面是累积大概40公分高的大小冰角，整条路拢看到真侪冰角，真侪车辆是卡掉的，无法度来顶挡。中国大陆贵州的安顺市交通部门来出动着乌石车来清理冰角，协助警察来恢复交通。当地还阁有每点钟146公里，还阁有冰角的强风，河滑边的外壁被吹破一个大坑。在美国堪萨斯中部和北部地区，即出现着真侪加烈风，加在大部分破坏力是真细。一旦看到漏斗云，你为天顶落来来一日说，顶头是接积雨云，下骹甲地面来接触，来加起着尘土甲碎片，一栋建筑物损害，加在无传出伤亡。这是堪萨斯州今年一月以来即第一届出现着加烈风，为1980年开始，若无等到五月才出现着加烈风。美国纽约经过着一波又过一波的寒冷零下的暴风的落雪天，总算感受到温暖日头。这是纽约五月平均温度15.6度，五月一开始就出现27度。有日头，真侪人较紧行来户外，这个景色是比较较美丽。在纽约人总算等到寒冬结束，一直到拜五拢是20度以上，相对的温暖天气。在柬埔寨金边的朗哥粪扫场是金边150多万人口唯一一座粪扫掩埋场，在周围住了几百户的贫困家庭来捡粪扫卫生。组织之间为去年来得到尊敬了后，开始甲厂方来合作，定期举办义诊，也阁发放。最近即届也阁有真侪人来扎钱筒啊，捐出来。秋风也伫今年十月，和附近家庭的囡仔拢去上课。柬埔寨金边朗哥粪扫场平常时除了粪扫车出出入入，真罕见有人来拜访。但是这一天加了一群人，因是组织志工，无闲布置场地，要伫个遮举办义诊和发放。这天发放大米、衫裤和鞋啊，也够几斤和剃头章的服务。有人被人剁乱木得，还被真被剁得个，剁得被人掰的呢。个剁是不能来帮补，是不能被割被人割了木割，挨刀被挨割半，被锁将啊，是不能等啊，还被捏凹跌。有了前几届的经验，粪扫场的居民和志工已经无亲像之前遐尔啊气氛。这一回，新加坡志工也阁带来为教宣导，希望大家学会晓安怎保护家己。刚开始的时候，其实他们很害羞，都不太敢跟我们说话。然后我们又有语言障碍嘛，然后不知道怎么办。很感恩有当地的志工，我们柬埔寨志工哦，他们就是来帮我们做翻译。然后后来现在变成他们自己在主导了。志工爱的力量在粪扫场得到了实际回馈。平常时连食饱拢有困难的居民，竟然会当送回一个一个装满心意的保特瓶。伊在用不上，咱爱各家都做了
ได้เนี่ยกราบพี่ปุ้ยยมเตี้ยนะโจรวมจมูกยังก็ยมสบายนี่ได้ได้บ้านช่วยบอลช่วยถอดบอลในจังนะ Can send them to the school because the school is open on October this year. Education is free. The things that the family should be signs less money to buy the material, study material or uniform.志工带进人心的关怀，温暖垃圾场居民的心，也照光今仔的未来。台新闻柬埔寨报道。四月中，加利亚风影响到美国维吉尼亚州，这是地震引起暴雪，灾情严重，总共250间厝损害，7个人受伤。组织志工开车往返6-7点钟来举行发放现场卡，来结合着简单的食物发放。美国主地之间在大雾当中向前行，为的是四月中连根风侵袭过维吉尼亚州灾区。And it's been a nightmare ever since.、Mm-hmm. I mean, literally, been a nightmare.、Yeah. But I'm lucky to be here.、Yeah. It's all the people over yonder. One's still in the hospital. Can you remember it?主席先和红十字会取得联络，在当地市政府的协助之下，选定小学的体育馆发放现地卡，也让灾民家己拣所需要的食物。全美国上界大中餐连锁熊猫集团在现场提供热食，也送因会当重复使用的餐具。继续入雨，也阁外来移民集中的车屋区，更加袂堪得大风吹，厝着亲像积木共款被吹毁。志工亲身走访，一户一户送上祝福。Probably you know it's not that major, but we drove 3 hours. Oh, I see. Try to hear, get here, try to express our you know sorrow. 第一在后要处理的代志也阁真多，志工呼应的是混乱当中一份的安定。台新闻，美国报道。主席之间结束，墨西哥和胡特拉市的议政了后，继续在霍奇米克来进行2天的议政。当地胡伦社加慈善组织，这一届也来加入服务，后来看诊的病患会当得到更加好照顾。Today, we are here to continue our health fair. A lot of people come from the United States, but there won't be enough because we need local medical professionals as well. Together, I think we can serve a lot more people this time. Como los 13, los 14 años, me di cuenta que quería ser psicóloga. Y entonces dije, pues quiero ayudar a la gente con sus problemas.Vine a una consulta, me gustó y me gustó cómo me atendieron. A partir de lo del terremoto, pues obviamente hay mucho estrés postraumático. Yo lo que intento es hacerlos llorar, aunque suene extraño, es para que lo saquen todo, porque si ellos se lo guardan, ya sean miedos, corajes, tristezas, te hacen daño de mil maneras. Creo que lo necesitamos mucho y espero que vuelvan a regresar para que pues, nos puedan ayudar.La misión de Rotary y de Tsuchi son muy parecidas, son prácticamente paralelas o hermanas. Hoy trajimos médicos y estamos como traductores también. Hay mucha gente que está dispuesta a dar de sí antes que pensar en sí. Nosotros con mucho gusto estamos aquí, con mucho cariño, con mucho amor.Me inyectaron ahorita esta rodilla la que me duele más. Ya se me fue calmando un poco. Me dio mucho gusto en porque la gente deja sus lugares por venir a apoyar a la gente de aquí, de Xochimilco, que seamos pobres. Venimos los dos en la acupuntura y al neurólogo y yo vine a medicina general.Él tiene derrame cerebral. Ya es la segunda vez que vengo a curación aquí. La primera vez que vine lo sentí
que caminaba mejor. Ahora pues voy a ver el resultado. Yo quisiera que me aliviara, porque tengo que trabajar para que pueda yo ser útil para mí mismo y mi mujer. Son ellos los que vienen desde tan lejos para darnos su corazón, su apoyo. Muy agradecidos.面对着家人的性命慢慢的消失，咱会当做虾米的？李华莲一位61岁的杨春芝，三年前诊断出得着肺癌后期，伊孙仔杨慧如知影讲，伊爱艺术，所以推荐数字优惠来抒发着病痛压力。伫作为当中也展现着真好的精神。家人知影讲，伊所处的时间无济，甲病院联合举办画展，作为人生珍贵的礼物。这把刀手掌设置复杂，杨春芝的个人创作就亲像家己的生命过程，做过服装设计、插花、冒肺癌病痛，才画出这一把一把的作品的手。戴帽子哦。爱水的伊换上上届家己的衫裤，出席亲人为伊举办的画展。他来做化疗，每一次他当然都会有点煎熬，可是每一次来，我却看到他好像在治疗中，就是欣然去接受。其实人家说重时钟不太好嘛，是我觉得这是教我要珍惜当下。查某孙杨慧如非常唔甘，讲到共同完成的牡丹花时间，画展虽然是厝内底的人会当予杨春芝人生最后的礼物，但伊坚毅的精神嘛透过图予大家感受，爱搁较珍惜会当发光发热的时刻。台新闻华联报道。远见杂志2005年首创全球华人媒体 CSR 评鉴，今年已经是第14届，见证台湾企业来履行社会责任的进步。今年社会企业责任奖有138间来竞争，有33个得奖，同时也增加着社会企业典范的社企之星奖。即一个奖，台江门科技以优先环境、绿色经济唯一来有得着两个奖。回收保特瓶延伸再制，加上 R2R 废弃布料回收再利用，推动节能减碳，打造绿色供应链。大感恩科技荣获关键 CSR 企业社会责任奖，甲第一届社企之星的特殊光荣。年终小企业特别奖，大感恩科技回收再回收。尤其是在保特瓶方面，我们是把它做成衣服，那衣服回收之后可能又会被烧掉，所以我们为了解决这个不要被烧掉的问题，就是把这个衣服回收再做成毛毯的 cycle 到 recycle 的这个程序。我要进化的就是希望能够也回收这些废弃纺织品，不只是我们自己公司产生的废弃纺织品，而是市面上这些不管是成衣厂啊，还是这个纺织厂，他们的废弃纺织品，我们都希望能够回收再制。这份就业无旁接轨，以新疆人士为主的 BMI 电脑建模团队，玉水国际嘛，伫咧今年得到关键社企的肯定，将建模工作流程细分拆解，培养高效率、单一的专业技能。就算工作团队成员分化12种的障碍类别，麦当伫咧建筑市场行出一片天，为新疆者开启人生舞台。像雅斯伯格罕见疾病，还有精神障碍者，甚至弱势的伙伴，其实都在里面。不同的障别，它中间有很多的可能的互补。基本上不是弱势取代弱势，而是用科技的方式把劳动力市场变大，让身障者可以进得来。以解决社会问题为出发，将使商业运作自给自足，如果能达到工业目的、社会更好的理念，永续发展的绿色经济，需要更加多企业的投入。台新闻李亚邓英忠台北报道。竞聘工厂大火，夺走5个消防警员的性命。检察官来伤严遗体发现讲，消防警员身上并无明显受伤的痕迹，要来厘清确定的死因。初步了解，当时受困的7个消防警员已经是来到1楼，不过因为落下来的大型机具压掉水线，阻碍因的逃生。火调警员也阁返去事发现场，亲自追查导火原因。金鹏大火延烧62小时才熄灭，但这场大火葬送了5条消防人员的生命。现在家属最想问，到底搜救过程中出了什么事？
穿着黄色的防护衫，火调人员出出入入，要厘清火灾甲警消罹难的原因。初步了解，当时七位消防人员有水线进入了进棚三厂，想不到发生了爆炸，梯形的机具放落来，刚好对着水线阻碍逃生。搜救人员搁听到小队长尤耀阳话：“没得救救。”特搜人员知道他受困在一楼，可是当时我们只有掌握那么建筑的蓝图，看不出机台的配置、储槽的位置，那么也看不出这个化学品到底有哪些。郑文灿批评进棚工业处理太慢，也五位罹难的消防员解剖发现，遗体完整，无明显的外伤，排除是烧伤死亡，会进一步来调查死因是毋是对着伤，也是无空气。一个月了后，报告就会出来。一场大火也烧出了消防员救灾的风险。安全管制没有确定现场的配置、现场的物品之前，不能进入火场。那桃园呢，有700多家工厂是有使用毒性化学物品。那若以一般化学物品来讲，更多。根据统计，桃园市高达11000多间的工厂。郑文灿表示，要研究成立特种的消防队，强化这类的救灾演练，并消防的改革，保障消防员不爱再让危险再一次发生。台视新闻黄静婷、柯信智，桃园报道。一个63岁的越南裔美国公民邓泰銮进前来台湾找救命恩人。伊讲，少年的时因为国战，甲朋友坐船逃难，在海上拄到暴风雨，拄好有2只台湾渔船经过，来救起船顶29个人。这份恩情在心中有40年，永不忘记起，也来到台湾，希望找到救命恩人。高雄市政府知影这段故事，随时展开一场超级任务。后来知影讲，老船长已经过身，不过伊还找到当年船顶的通信员，向伊当面说多谢，关心伊几啊年来的心愿。今天的现场有来到的一位非常特别的来宾，他是跨海千里呢，为的目的呢，就是求报恩这件。63岁越南美籍公民邓泰銮亲自来到台湾，去上渔业广播电台，要找40年前的救命恩人。Taiwanese fishing boats on the way back, so we met. They met us here. Later on, the captain spoke little English, but we understood he's from Taiwan, from and some of his crew members said from Kaohsiung. 当时23岁邓泰銮逃难的时阵，海上遇难，当着台湾渔船相救，救起归船。29个人。Does it look like this one? Or is it bigger or smaller? Smaller. 海洋局含渔会帮忙找线索，不过邓泰銮只敢来记船名有一字大，要找人的任务一度受阻碍，特地离开台湾进前传出好消息。看到救命恩人邓泰銮泪流满面，搁当场激动下跪。黄宗顺是当时船顶的通信员。要走的那天，给他们蒸了2锅大馒头，然后干粮啦、罐头啦、水啦，给他们放得满满的。The Kaohsiung, thanks to the Kaohsiung。当年得救的大学生，如今已经是设计工程师，嘛取得美国公民的身份，但是可惜。船长已经不在人世，不过此行总算圆满了。以五万40年的搭车之恩以外，伊要让更加侪人知影台湾船长的英勇事迹。台视闻记者新闻周中高雄报道。来关心天气，今年第一波梅雨的风面早晚开始通过台湾，而特别北部地区出现短暂雨，温度也降低。北部到东半部因为东北季风的影响，天气转凉，而且北部大约只有29至30度，高温跟昨比起来有10度的降幅。而东半部只是高温25至28度，中南部温度变化较细，只是高温也是到30度。而夜间透早气温偏凉，即时开始北部甲东半部落雨，即时间较长，雨也较明显，有短暂阵雨或者是雷雨。中南部是多云，即有当下好天，有当下有阵雨。而山区降雨的几率比较较悬，一波降雨一直影响到明仔。咱来看卖温度预测。
基高雄600多位学生，二四月十八吃中昼顿过后，其中200多学生是无爽快，送医检验了后发现感染到诺罗病毒。嘉义市卫生局甲医生呼吁民众爱加强个人的卫生管理。嘉义高雄600多名的学生，二四月十八号中昼顿了后，有200多名的学生又搁吐又搁流，检体送验了后，5月1号正式感染诺罗病毒。厨工的部分有验出一位司机呢，他是有这个诺罗病毒的这个粪便阳性的反应。学生一共有抽了5位的学生，那这5位学生的粪便呢的诺罗病毒呢都是呈阳性的反应。我们初步研判，应该是由诺罗病毒所引起的。诺罗病毒具有超强的传染力，任何年龄层都有可能被传染。经由食物、水、飞沫、人甲人接触等途径。患者恢复了后2礼拜内，依然具有传染力。粪口传染是主要的途径。粪便里面它可能有上万个诺罗病毒，只要一个人大概摄取大概将近大概10个左右的病毒，它就有可能造成这个病人会发病。只要这个人他，例如说上完厕所啊，或是卫生习惯没有那么好，他手没有洗干净，那下一个人再接触到他碰过的东西，下一个人就会得到这样的一个病毒的感染。避免感染诺罗病毒，消毒环境骨力洗手时不离法门，一定要用湿文或者是洗手液来濡来洗，让病毒无所在通避。台新闻谢金龙、林新宏嘉义大拿报道。有一个福建人家扫伤过出力来得到鼻仔骨断5支，医生表示讲家扫伤过大力，这鼻仔骨断去了话的气心。血腥都有可能，所以在加扫的时阵，会当来抹掉巴肚，避免冲击的力度伤过大。有的民众惊影响别人，也无来加扫，这嘛无好，因为这有可能造成病菌、病菌繁殖，加重细胞感染。扫袂停，真侪民众拢有安尼经验。会痛，就是胸口这会痛，会有咳到出那个血丝。根据大量媒体报道，一名58岁妇人郎连续扫20多天，扫到肋骨断5支。医师表示，扫是因为胸腔有一个又搁紧又搁大力的力量，要把垃圾物件排出来。那些力量伤大，唔那是横膈、肋间肌拢会拉伤，肋骨断裂、气胸、血胸拢有可能。肋间肌强烈、很快速的收缩，所以如果有一些骨质疏松的病人，或是说肋膜那个肋骨它有一些病变的病人，一咳它就断掉。大部分是裂伤啦，肺好像要咳出来的感觉，因为你不想要打扰到其他人，你怕传染给其他人，啊，你要把它憋住，有时候一憋的时候，哇，好像会内伤的感觉。那是有痰嘛，不应该故意把扫禁掉的，啊，那无病菌的繁殖，加重感染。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可以稍微把就是腹部稍微抱住，抱住其实会减少那种咳嗽的那个力道。扫爱加啉温水，超过一礼拜无改善，爱阁就医检查，是毋是有其他的原因？台新闻李亚平、郭志忠台中报道。提醒准妈妈一定要有充足的睡眠，也若无影响到囡仔的心管发展。国内研究发现，妈妈的有心的是，若是一天睡无到6点钟，加上睡眠品质较歹，会抑制胎儿生长激素的分泌，以后囡仔的心管可能会比较较矮。平常大概睡眠时间是多久？大概3-4个小时吧，就断断续续的这样。为什么？就是后期会比较频尿，会起来上厕所。有新的葫芦困无好势，细里红眼啊可能会袂大汗。北医大甲国内病医合作，针对588位准妈妈进行调查，发现如果怀胎葫芦困眠比6点钟较少，安尼囡仔的心管连带会受到影响。事实上，妈妈如果睡眠太少的话，会影响这个脐带里面的这个 glucocorticoid 它的一个激素的分泌。那这激素是会影响这个胎儿成长上面会受到限制，所以胎儿可能在胎儿妈妈体内的时候就会有受到一些生长上面的抑制。研究指出，如果妈妈的睡眠比6点钟较少，囡仔无法度大汉的风险比一般囡仔加出了1.75倍，佮加上睡眠品质差，风险甚至超过2倍，佮会影响到胎儿的生长发育。也毋过，真侪准妈妈到怀胎后期拢有睡袂好势的问题。医师提醒，会当对生活习惯开始调整，常规的睡眠的时间，让自己就是说很规律，到这个时间我就是要去睡觉。
啊，另外就是说不要让自己在一个有一个压力的环境之下，因为 很大一部分都是啊担心小孩子啊或者是焦虑所造成。医师提醒，准妈妈睡眠的时间上好是延长到七点钟，养成良好的睡眠习惯，心情嘛对咧放轻松，红孩啊才会健康成长。台新闻律师宣李建宽台北报道。在你高雄这边会的小林，伊妈妈因为脚受伤，工作受限，收入无稳定。二五年前，爸爸又搁得到感情往生，让伊妈妈一度想袂开。唔过，把代志乐观的小林定定鼓励，更加趁奖学金来补贴家用。有伊陪伴，伊妈妈唔惊人生的困难。四岁的时候，你拿一张纸，拿个铅笔，他就跟我在那边画画。小林的话点出做囡仔人的天真，但是画图之外，伊确实十分的成熟。啊，是奖学金，超棒！为什么？因为现在没钱了，如果没钱的话，没办法缴房租、水费、电费。对于国小二年开始才有奖学金，伊一定积极争取，因为母亲是清洁工，脚有伤，走路袂稳，中度残障到即马还阁失业。初年的变故是对六岁迄一年父亲癌症往生开始。我本来是想说，我跟先生一起走之后，他跟我说，我听到你跟阿姨说啊，爸爸走了，你就要跟他一起走。那这样子，我就是一个全世界最可怜的小孩了。小林坚强陪伴母亲走出丧父之痛，行动上伊听听做妈妈的关呀，和母亲话客，两个人更加亲像知己。伊的友好，常常得到企业奖学金的肯定。他蛮成熟的哈，那知道去负担家计、负担父母亲的一些工作。我们也希望说，让这些小朋友他们在就学的各个过程当中，能够得到跟一般小孩一样的照顾。企业助学家父更加教导小林精进画图才艺，希望有一天能自立，和妈妈放心挖课。台新闻陈义珍、陈立伟高雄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早起新闻，将时间交给主播佩玲。你好，我是李佩玲，欢迎您加入这一节的国语新闻。新闻一开始，先来掌握这一期的意外消息。昨天下午接近三点钟的时候，在彰化市中山路三段有一间金属工厂发生了火警，消防局紧急派员前往抢救，在十分钟之内就抵达了现场。而火势呢，已经由工厂人员自行扑灭了，不过呢，却有十名的员工受伤，紧急送往了彰化基督教医院进行救治。目前最严重的本等级的一位男性呢，约中年男性，约差不多快接近100%的二度到三度烧伤，那100%的这个烫伤呢，在二度到三度有极度的生命危险。金属工厂火警闪燃，造成了有十个人受伤，包括了六位男性跟四位女性，其中一名吴姓的台籍员工伤势最为严重，有生命的危险。另外九个人分别是3到50度的烧烫伤，目前已知有五人治疗之后是陆续出院了。而由于伤势，另外呢伤势严重的五个人是住院治疗。而慈济志工在接获消息之后，也前往医院来关心伤患跟家属抚慰不安的身心灵。至于火警的原因，还有待警方进一步的厘清。呼吸的风险，在南投埔里，因为盆地地形的关系，常常有空气品质恶劣的状况。南投县埔里镇的暨大附中就设置了全台校园第一座的水幕净化系统，当侦测到 PM2.5 升高到橘色警戒数值的时候，就会像这样子自动的喷水，形成水幕，可以洗涤雾霾，让 PM2.5 的数值降到安全的范围，改善空气品质。校园中庭喷起了细致水雾，这不是单纯的自动洒水装置，而是对抗 PM2.5 用的智慧水幕空气净化系统。今天早上我喷一次，它有时候空气之后就会变得比较清楚，就很像下雨之后。埔里盆地对流不旺盛，细悬浮微粒进得来出不去，空气品质容易恶化。暨大附中学生感受深刻。平常空气的话，其实都很像阴天，就是看不到山头。我觉得可以把空气中的悬浮微粒就是带下来，让空气变好。用水幕对抗空污是暨大附中与社区大学共同研发，当侦测到 PM2.5 浓度达到橘色警戒等级，水幕装置自动喷洒，
细微的一个水珠的状态，然后可以携带这些悬浮微粒的话，就可以让它产生一个沉降作用，可以降低空气污染的一个状况。水幕系统利用太阳能发电，也能使用回收雨水，硬体不到10万元，还能兼具浇灌功能。未来计划扩及全校各区域，已经有其他的学校预约要来观摩。大爱新闻张国丹、吕月维南投报道。医疗焦点，根据卫福部的公告，2016年台湾十大癌症死亡率，肺癌呢已经是连续10年位居第一名，被昵称为新国病。主要原因是因为在肺部没有神经，早期的话大多没有症状，不容易警觉。而要早期发现，可以透过现在这一种叫做低剂量的电脑断层，察觉0.3公分的病灶，及早的发现，及早治疗。X 光影像常用在肺部检查的第一阶段，但是从左边的影像来看，结节并不是那么明显，有些甚至容易被其他器官阻挡。然而右边的低剂量电脑断层扫描影像，医师就可以发现病变的位置。HRCT 可以检测出我们肺部有结节的阳性率有 24%， 那用 X 光来检测的只有 7%， 所以相对来讲有3倍的检测率出来。肺部肿瘤超过1公分就有转移的机会，癌细胞成长到一个临界点就会倍数成长，因此早发现就可以及早提供病人有效的治疗方式，增加存活机会。剂量大概是一般我们电脑断层的1/5的剂量，所以是比较偏低的。那它有个好处呢，它可以侦测到大概0.3公分的肿瘤都可以侦测得到。如果是早期发现至第一期的话，一般的5年存活率一般来讲都至少都有8-9成以上。低剂量电脑断层的辐射剂量不到传统电脑断层的20%，相当安全。透过专科医师的检查评估治疗，就有机会减少肺癌这个新国病的威胁。大爱新闻陈千惠、郭家旭台北新店报道。国际天候方面，美国中部出现了一道的恶劣天气系统，形成了龙卷风，夹带着强风豪雨、冰雹跟雷电的天气。当地时间周二到周四将会是这一波暴风雨最剧烈的时候，有2500万人都在影响范围内。巨大的漏斗云几乎遮住整片天空，完全看不到前方。And look at how low that is, Damon. So this whole storm is spinning. Look at the whole storm right here. Look at the wall cloud, and that gives you an idea of how low that's hanging. 一道恶劣天气系统笼罩美国中部，周二到周四一路从德州达拉斯经堪萨斯城，最后影响到爱荷华州迪蒙市，有2500万人都在影响范围内。美国国家气象局表示，这道暴风雨系统最高风速每小时达113公里，还夹带大雨和高尔夫球般大小的冰雹从天而降。目前已经造成部分地区停电，幸好没有传出人员伤亡。当地时间周三下午4点到晚上11点，将是风暴威力最强的时候。气象局呼吁当地民众做好防灾措施。大爱新闻黄静婷编译。美国总统川普的移民政策正在面临大考验。中美洲大约有1000位的难民想要到美国来寻求庇护，在3月底的时候是利用搭车跟走路的方式，花了1个月的时间穿越3000多公里的墨西哥来到了边界。现在已经是有25人进入到美国，等待移民官的庇护判决。打开边界围篱，带着笑跨进美国国土的这一步得来不易。行走的这一部分，那就是现在马上要进到边境去进行这个提交申请的来自中南美洲的这一部分。美西时间周一晚间8人，周二17人，第一批25位难民终于进入通行站。Se le dio prioridad a mujeres y niños, y esos 6 forman parte de 2 familias.跟赫南德兹一样寻求庇护的中美洲难民，在墨西哥塔帕朱拉市的临时收容中心里，还有100多人等着入关。更大一群约1000人还卡在墨西哥各地，引颈期盼。美国总统川普上任第一年，中南美洲寻求庇护人数增加了27%，不过高达70%的人全都被否决。A narrow set of criteria, which include political affiliation, religion, nationality, a couple other things, and I will say the Central Americans had a very low success rate at eventually winning asylum.
大篷车难民会在边界停留三天后，转送到美国移民及海关执法局。一旦通过初步审查，不是先在拘留所，就是会带上电子脚镣后进入美国境内监管，直到完成庇护流程才会解开。Ports are backlogged with nearly 700,000 cases, so it could take three years or more for these asylum cases to be resolved. 2016年。美国移民及海关执法局就使用了30,000个电子脚镣，比2014年的数量高出3倍。大新闻许淑妹编辑。为期2天的脸书开发者大会在美国加州正式登场，受到了先前剑桥分析事件的影响，今年祖克伯的演讲主轴呢就围绕在强化隐私权，当然呢保护个资外呢，脸书也推出了约会服务的新功能。脸书一年一度的 F8 开发者大会在一片欢呼声中拉开序幕，执行长祖克伯宣布要替20亿用户牵红线。We are announcing a new set of features coming soon around dating. Now this is going to be for building real long-term relationships, all right, not just hookups.祖克伯当起网络红娘，要用户建立约会档案，脸书在依照偏好和兴趣进行配对。不想让脸友知道你在相亲吗？祖克伯都帮你想好了，互动内容不会向好友显示，不过标示已婚或交往中的用户不能使用约会功能。先前因为各自外泄风波闹上国会听证会的脸书，将推出清除历史记录工具。You're going to be able to use this tool to see the information about the apps and websites you've interacted with. You'll be able to clear all this information from your account, and you'll even be able to turn it off. 脸书也将触手伸向人道救援的捐血功能。未来几个月内，印度、孟加拉以及巴基斯坦的用户可以透过脸书找到捐血地点，提出捐血申请。去年推出的危机应变平台功能将更加齐全，受灾户可以及时回报受灾状况，还能上传影片。一连串五花八门的新功能，让脸书一步步迈向连接全世界的目标。大爱新闻周伯宪编译。亚美尼亚进行总理改选，不过呢，执政党却不愿意交出权力，靠着国会的多数优势投票反对在野党的总理候选人担任临时总理，因此呢，是引发了民众大规模的抗议，瘫痪了首都的交通跟政府机关。抗议口号喊得声嘶力竭，不满情绪沸腾到最高点。这里是亚美尼亚首都叶里凡，上万名示威民众封堵道路和政府机关大楼，地铁、火车也全被瘫痪，商家纷纷关门避风头。亚美尼亚为何陷入动荡，得从前总理下台这天开始说起。执政党共和党的萨奇席恩总统在位10年期间推动修宪公投，将亚美尼亚改为内阁制，国家大权落到总理手上。但萨奇席恩卸任总统后又坐上总理大位，引发人民不满。萨奇席恩23号不敌民意压力，请辞下台。5月1号举行总理改选这天，因为执政的共和党掌握国会多数，反对党领袖帕辛扬就算得到各大在野党的支持，也无法跨过当选门槛的53票。不服气的帕辛扬走上街头，带领支持者游行。Well, are celebrating the victory because for everyone is clear that that's inevitable victory.帕辛扬也呼吁国人发动大罢工，逼共和党顺从民意，交出权力，结束国家的政治动荡。大爱新闻周伯宪编译。爱地球在淡水老街有慈济志工向大众来表达诉求，内容是为了生存在地球上的生命，希望人人都可以随手做环保。而志工在与陌生人互动之后发现呢，有很多人其实都已经在努力了。另外，淡江大学公共行政系的学生也加入了宣导行列。蔬果服装换人穿穿看，淡江大学公共行政系学生跟着慈济志工到淡水老街宣导环保行动，还有另一种成长，提升自己能力的一种方法，所以我觉得就是会让我越来越勇敢。
勇敢地和陌生人互动，搭配海报、数据等见证，志工们发现民众也有危机意识。我们有做这个，你们有做这个吗？我们已经两年没有吹冷气了。鼓励！我妈妈都叫我，像家里的纸盒会叫我先压扁再拿去丢，然后保特瓶要把它拆扁拿去丢。当人人举手之劳，把清净在源头培养成习惯，环境才有机会永续健康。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黄淑慧、刘顺峰台北报道。另外，在美国新泽西州的中部，爱迪生市也举办了地球日活动，有许多的环保团体参与展示，其中呢包括了慈济志工。慈济呢发挥了年轻人的力量，呼吁大家要爱护地球，在摊位上面教导民众手做康乃馨胸花，迎接即将到来的母亲节。做一朵康乃馨胸花，准备迎接母亲节的到来。新泽西中部慈济志工规划的摊位好人气，入宝山不空手而归。慈少进一步向大家分享如何保护地球永续。I think this is a very important day because it's important to promote like helping the earth and protecting the earth.爱迪生市的地球日活动，参与的诸多团体携手净化湖边环境，也个别推出表演活动，传达环保的重要性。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陈在新美国报道。最近，美国总会大爱蔬果车每个月一次在阿罕布拉高中的食物发放，有越来越多在地民众投入服务，包括了许多的学生志工团。而其中呢，有一位韩国裔的学生，他跨越了语言隔阂，帮助一位华裔老奶奶。他说：“微笑跟感谢，还有一颗诚恳的心，就是最好的桥梁。”新鲜蔬果就定位，慈济在阿罕布拉高中的食物发放接着展开。一个月的分量，各式蔬菜水果已经装满袋子或箱子，再加上油品、调味料、罐头等其他，没有推车的话，一个人肯定搬不动。在地学生志工团得知慈济定期来帮助弱势族群，分组投入服务，有人协助发放，有人引导路线，还有人担任蔬果大使。一位韩国裔学生伊斯特观察敏锐，毫不犹豫协助一位华裔老奶奶。It is really hard. It was hard. The box was really heavy, and when I saw the lady, I was really worried because it was a huge box, and she had this. What do you call this? The 转了好几个弯，穿越街道，终于来到老奶奶的公寓。啊，这个好重的。哎，不要紧的，不要紧的，就送到我电梯就可以。听不懂中文的伊斯特二话不说，继续协助奶奶把东西往家里搬去。心宽念纯，助人为乐，微笑，谢谢，再见，结成一串串的爱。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廖玉如、叶静红、蔡松谷美国报道。在吃素的这七年当中呢，我所拍的广告或是厂商常常都会问我，你为什么可以保持年轻啊？你皮肤颜色怎么这么好？其实这些都是吃素的因缘，吃素可以让我身体比较健康。刚开始吃素的第一年，我生病了五个月，感冒也不会好，然后呢常常过敏。所有的朋友，包括父母，都跟我说：“你唔得别个食菜啦，你安尼无营养，你安尼袂应节。”可是从第三年开始，我不断的越来越健康，之后也再也不会感冒，不会过敏，甚至如果头痛，就一天就过去了。缅甸在二战前呢，曾经是全球最大的稻米出口国。十年前的五月二号，热带气旋纳吉斯夹带着丰沛雨量，顺着伊洛瓦底江一路的北上直扑缅甸，造成了有将近14万人死亡。风灾重创了米仓，甚至一度还引发了世界粮食危机。而当时台湾慈济基金会在毫无邦交军政府的政权当中，由马来西亚跟泰国志工组成了9人看灾团，从最初的一天校旗准证到现在的永久准证，带您来看慈济是如何的突破困境，深耕缅甸。缅甸仰光华美的街道，万塔之国，殖民时期的英式建筑，特有的欧亚交融风情，流光溢彩中，这里曾是二战前东南亚最绚丽的城市。
缅甸更曾是全球最大的稻米出口国。文豪乔治·欧威尔在著作的《缅甸岁月》里曾描述，每年二到五月，炽烈的阳光就像愤怒的上帝，紧接骤然而来的季风向西席卷，先是阵阵狂风，接着是下个不停的暴雨，让一切都浸在水中。80年后，2008年同样五月，热带气旋纳吉斯将近4公尺的巨浪，让伊洛瓦底江三角洲这丰盈的米仓沉入水里。美国《时代周刊》、英国《经济学人》当期皆以缅甸风灾为标题，书写缅甸的痛苦。军政府强势姿态，不开放外界救援，眼看死亡人数攀升近10多万人。时隔一周，5月8号，第一批联合国物资才获准入境。当世界各国媒体和救援单位还不得其门而入时，5月10号，第一批获准进入的非政府组织勘灾队是慈济基金会。是，这是这样。马来西亚、泰国慈济职工组成9人勘灾小组的这句“知道”，就此成为起点，开启慈济在缅甸岁月。慈济在此生根，见证缅甸从军政府变成民主国家。不能遗忘得找回的是，10年前从封闭军政府手中核发给慈济的第一张准证。唔同咯，因为来个人看咪系心内艰苦啲啊，一个看到上年，听到讲上年到，即系虽然是我咪去救死，但唔系好难做。上年心，听到讲上年啊，再把老伯晒出来。是无，安尼讲咱听落啊，我的心真艰苦咯。我安怎要去倒卡手，要去吐？开启扇门，筚路蓝缕，阻碍重重，但走过必留下痕迹。最终从校旗一天、一个月到永久准证。坚定，坚定，第第三，第一、第二、第三，你看出来？你什么人可能比如讲来做这款代志，我就加几张飞出来。多一个值班面诶，政府拢无怎讲话，伊看一路飞，伊拢知了。我们到今日哩，用这路飞，一路在救死去到了，当全面了，拢会使见这路飞。当这路飞真正重要。自己，好啦，不拉巴达，好啦，你拉成下一样哩，比如嘛，快几杯嘞，龙目古鱼一杯嘛，喏，好啦，不拉巴达，你撇得多，就侬话用几多嘞，喏。用几笔肉嘛，就能偷看这几笔了吧。当风灾逐渐平息，许多 NGO 组织开始撤离缅甸，慈济基金会却展开后续援助计划。三年后，三年帮忙咱缅甸啊，有头有尾。我三年后我甲就讲，我有中啊，有是头甲尾呢，我阁有中啊，我一世人去了。我讲，阮的缅甸现在大人听，我甲三年后讲，三年后我听，我做的是头中尾。有是头甲面，所以我真正欢喜。对，三年做，咱对三年家人，咱真正欢喜。我到今日感动，我的心内24点钟开了，这次叫我做事，我一定帮忙你。起了头就没有尽头，从无到有，慈济志工轻轻踩，稳稳站。10年光景从零开始，如今累计近400位本土志工，1000多名慈济会员。纳吉斯风灾吹来了慈济种子，遍布缅甸，发芽，生了根。
一路走来筚路蓝缕，慈济52岁了。马六甲慈济志工手工制作寿桃，除了呢是要让志工跟民众在朝山之后可以享用，也象征要把祝福送给每一个人，希望大家身体健康，更有活力的投入慈济。手工制作幸福寿桃，马六甲慈济志工与参与朝山的志工和民众结缘，也给予慈济最深的祝福。寿桃就代表长命嘛，我就是要希望每一个家庭成员啊，慈济的家庭成员都能够这样长命，都能够这么健康，健健康康，多做多更久啦、啊。祝福上人了，肯定。这么多年来，我们一面做一面在祝福了。新闻旅家家周一集马来西亚报道。慈济苏州园区内有一处空地，过去常年荒废，最近由职工跟志工们携手整理，未来会打造成为环保生态园艺区，由大家分别来认养种植蔬菜水果，要绿化整个园区。移植树木，清除枯叶，整地。这里是慈济的苏州园区，一群长者要将这处过去荒芜的地方打造成环保生态园艺区。从3月底，老人家们就开始忙碌，最近看到了些许成效，因此志工也特地利用整地后的空间，为这群长辈办了感恩茶会。我真的很感恩在这里，每天有他们的付出，然后我们才会苏州，这个家现在变得越来越美丽。所有来参访或者是到静思堂的家人都感受到大家的这份用心啊，我们都很欢喜，希望说大家常来也带家人来，好啊，所有的志工菩萨都会用啊学习我们所有的长者哈、啊，用妈妈的心来爱护这个家。64岁的荣志成罹患巴金森氏症，但还是每天都来帮忙。他说：“这样的劳动，身体反而越来越健康。”感谢今天所有付出、努力的人们、师兄师姐们，感谢你们对我们长寿的尊敬。同样越做越欢喜的还有周秀芳，每次来静思堂得转4-5次公交车，但她乐此不疲。那秀芳师姐，你为什么这么喜欢我们这里？我喜欢这里呀、啊，我喜欢这里，在这里住得很开心。有爱有温暖的地方就是家，志工与长辈们一起描绘家园未来的景观，等待秋天到来，一同欣赏。大爱新闻之善美志工范一莲、吴伟，江苏报道。爱与和平在法国南边的地中海沿岸举办嘉年华会，数千人聚集在岸边，以花朵代替炮弹来朝海中航行的木船扔掷，木船也扔花给群众回应。新闻最后带您快来看，也祝福您阖家平安顺心，我们再会。